哟，啥呀？被炸了！有挂，车，挂都在外面了。他傻了。谁开挂了？把你们的科技关了啊！是他们自打，他可能是在那个公开战局吧，开挂怎么死？哎，不对呀、啊，我选的是那个颜色啊，怎么是黑的呀？哇，这兄弟飞得好高啊！五二，你是真的毒！哎，我把那没干掉了。你，我为什么这次没拍？这次我好像也买了，我也买了，我没买。锁的呀，锁车的呀。要！哎呦，离他们这群毒瘤远一点啊！好，我跑到第六了。前戏两分钟啊，这些都是前戏，高潮点应该在后面的，大家加油啊！是，高潮点应该在海上。现在已经过去一分钟了。大不打不来的。感觉刹车。前面都是热，前面都是热身。这有七怎么下海了？哟，还好有个良心加速带。哎，这怎么有个躺在地上的？滚过来了！躲着好呀，三步。哎，要救脚！哎呦！你应该谢我，我把你怼过来了。又我过来了，到我就翻。要不然你王八翻身，得在那翻半天。你压到石头了。对啊。这车只要一压东西就翻。对，你浪一下，你这么快的车道你就不能浪。我现在又是万年老六了。得，谢谢了。我都。你还想坑我？没赌过。哎。这谁的？谁零星的悬停啊？可以啊。我停住了。你可以狗东西，你自己还是狗。我停住了，在悬停，我悬停了，这，哎，这谁啊？子杰，你往后倒一下。有木头都干翻了。哎呀，这真的是发明了。三弟啊，你这个插队啊，我看见了。啊，我插队啊。你不该走那儿的。后边，这没啊？第一，车点。好，你看见没？套路点来了啊！和五二预计的有点差别啊，三分钟啊，在高潮不是啊，那个热身点啊。前面你们互相有爱，后边全是主流啊。我今天进前三了，百头万年老六。都是 BK 啊，本来好开的好好的，谁让你不拉我？哎，这太毒了。你说飞到猛啊？我就想从这边找个道过去，你不让我过，那没办法。就开始毒了是吧？三点，我差点被你坑了，三点。哎，啥玩意儿？啊，这一波！等我过来，帮我照顾一下。啥玩意儿？秋风，别照秋风。哎呦，这个好像有点。一波。你可以蹭不上去啊，对不对？是好难开啊。哎，这碰撞开启节目效果满分啊！是，我想续一波，兄弟。哇，这个 N97，啊，勉勉强强。哎，这谁了？哎呀，前面翻过来啊，兄弟，别来个大哥给我怼下去了，就难受了。我掉线了。五二，你这太抽奖了。哇！冲三弟，这个点有点似曾相识啊，我玩。妈有点子弹，你凭啥？我靠，这什么 ？BK！到嘞。算了，你还是别来 YY 了吧。哎，这谁啊？这谁啊？前面。哎呀，这是简直了。哎，我勉勉强强还能走。啊 ，BK！哎 ，CC。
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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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被 CC 怼的，哎呦，过来了！我被 CC 怼了一下，你在怼我，那我下去了。辣条，哎，这东西怎么？这辣条很有点，就我刚想说好走，怎么就歪了呢？要不然我为什么要那啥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完了！走着走着他就斜起来了，抽 Q 弹啊！还行。为啥不开克制化？这好难走。你操作不行、啊、开车的话出过来了、哎、呀五二你轻点儿。21别怼我，你刚才那个点是不是有点类似于之前我们玩的1982的那个，不知道哪个旁边那个吗、啊、再见。你好像得靠左一点，要不然会快走啊，太苦了。谁呀、啊、前面独行侠，有你走这么干嘛？你在坐着别说话先。慢点走就行，没事，麻利够。反正你这太慢了，哎呀。等会儿我截张图。哎，你怎么没了？这谁呀、啊？都太慢了呀，我。对啊，你太慢了，走不上去。你自己技术不行，你还怪人家慢，你真的是，你好意思哎？我再慢，我又没撞你。七二九七。你是开车个开。全速，完了呀。啥呀？悟空你在喊？哎呀，没，他前面卡住了，我这板上。小布，大哥，别过来了，再见，嘿。哎，完了。哎，十点了。哎呦喂！这个车好像老容易翘头。是啥意思啊？不会全速吗？啥呀？我自闭了，我在这个点裂了。这三个点都我也裂了。哪个点裂了？这么难啊！哎！虽然说我裂了，但是我还可以坚持。我坚持不了了，这简直怼来怼去，是不是丢人网是吧？悟空，我在第一块板上不去。后面兄弟等一下啊，大哥。那好友位的事情，别讨论好友位了，先吃点吧，咱们行不？哎呀，师傅二位打三分钟是吧？把悟空删了再给。哎呦呦呦，过来了！哦，这个车哇 ，Q 弹的感觉一路都在蹦迪，它蹦起来的时候前轮一弹起来，你就没有办法控制方向了。这哎呀，哇上来了，等一下，大佬们，我还没吃点呢。我讨厌这种屋顶，卡着当走吧。JJ，我帮你一下，你看我好不好？你之前坑我，还撞我。咋没了呢？咋这么不争气呢？哟呵。哦，三个点终于过去了，觉得纯粹靠运气了吧。后面那个点才是恶心的烧伤点。小布没了，小布。玩，你这是不是少放了一个点？没想到，哎呦，这里一定要慢，快一点，一弹就，呀，对，就像我现在说的这样，就没了。所以操作一定要稳，遇事不要慌。把第14个点没有手柄，根本没法玩。
压压压压！哎呀，刹车都来不及，那个板一下就……哎呦呦呦！哎呦，好悬啊！我差点就没了，还好我这个坡起技术当年在驾校练的比较精湛。我看见这啤酒瓶子，我说你是不是上一回被啤酒瓶子呀支配了？完了你被啤酒支配了。对啊，所以你整了个啤酒瓶子。BK 是真的快啊！啊！以前 setting 是第一快。现在来了一个比赛天更快的。玩你在哪？早晨呢，我在后面。这里慢一点，它不香吗？我为什么刚才要莽一下呢？上去歪了，对吗？它这样走，在红板上，它这个圆板圆的这个是不是少放了一个点啊？没有没有，那个板卡到锯了，然后换了一个。你故意加长啊？你这是？他可能觉得三个九太简单。啊啊啊！呀呀呀呀呀呀呀！啊啊啊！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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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回家解放前了，一下子。别这么快，还在往上卡，可以啊。我都卡了这么长时间，贼难受，那么点。神波攻击，这个人太多了，根本就上不来。哪个？就垂直往上的那个吗？对，人太多了，一上去就。还行啊，我感觉。就我走得很慢，我都上去了那个点，我跟你讲，悟空。我手柄啊，我们键盘不行。那你就点按嘛。我试过了，就是没有，就键盘。我也键盘。对呀、啊，你看这不是有键盘吗？自己。别怪，就自己技术的问题，不要怪键盘，对不对？哎，摸摸键盘的头，真的老太容易背锅了。更不要怪作者。啊，作者还是要怪一点的。快出来的啊！啊，前面谁啊？小杰。哎呀，这个轮胎印还在啊，痕迹啊，我伤心痛苦的地方。我二来了，哎，干啥呀？别！我二啊，这个车拐方向好难拐。悟空，你还没上去啊？这圆圈这儿。我二来了。我哎！这个车怎么？谁？我来了！谁快来，把活推下去！哎呀！虽然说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，但是我知道你肯定是有意的。我没撞你，你就下去吧。你们硬是逼我把这个游戏完成了一个声控游戏。哇悬停没忍出来，这就是手柄的劣势啊。这啥呀、啊、大哥们给点面子啊，别先让我冲一下。嚯、哦、又是这个往上飞的点了。对关照我玩。哎，居然让那渣男过来了。他两次了都。哇，你这个点都是小点吗？不小啊。说嘛。我二说我不喜欢小的，我喜欢大的。
我先完赛啊，我去看看悟空，然后你们先等等，你们先等等，你们先等等。悟空，悟空别想过来了。